如何做史上最简单的筷子套？裸放在外的筷子容易沾灰尘，不卫生。快来学学折个筷子套吧，超简单哦！你将需要色纸、筷子、尺子、剪刀、笔、胶水。第一步，剪出尺寸为9×18厘米、1×7厘米的两张色纸。第二步，将纸背面朝上，两边对齐。折出中间线，并将两个角向中间线对折。第三步，上端2.5厘米，下端3.3厘米处向中间折。第四步，下方距离3.5厘米处向上折，缠上腰带，用胶水固定就完成了。你知道吗？日本人用筷有四忌：舔筷、咬筷，将筷插在碗上，用筷指人。